我现在在长春，今天奔黑龙江省牡丹江市，全程470公里，出发了。京 A 98928，请取卡。天好热，服务区加点油休整一下。95加满。哎，忘了锁车了，溜车了。这自己搁哪骑过来的？北京。我本来是来东北避暑的，没想到东北今天这么热，是吧？感觉比北京还热。然后待会儿我把车挪到一边上去，我再去交钱啊。交个费去。我买瓶水喝。我在这待一下好吗？行。看透了已经。拍个照是那个能拍一个合个影吗？可以，谢谢。我这边关注他了。哪都在我这美女。对，谢谢啊。好客气。慢点啊！哎，好嘞，拜拜。偶遇当地摩友，跟着一起下服务区。Hello， 你们去哪儿啊？我们去拉法山，你去哪儿啊？去那个牡丹江。你这出趟门就有点多啊，还行吧。跑多长时间了？我今天是从长春过来的。你那个小包好可爱。我不是也买了一辆那个张雪吗？然后我就在想，我说这车这种仿赛车，那个装不了东西。你这个行，你这个啥都能装。对，这个适合跑长途，这种车其实太累了。累是吧？找我一个吧。这个拍，我去前面那个服务区买点水去。好的，我过去。哎，太帅了。好，谢谢。凉快，来一罐。谢谢。哎。好，拜拜。北京也是这个温度吧？一样。这个是我。你好。你好。我给你照个相，姑娘。宝贝儿，有人陌生是不是？不能停车，一停车一身汗。我给你送瓶水。不用，我车上有水。不用，您客气。欢迎到东北啊！好，谢谢。再见。哎，拜拜。哎，再喝一口吧。开那儿的，知道它是什么？我们关注一下它。盟主安全关。哎，我们关注一下你好不好？行。你从北京开过来的吗？北京过来的。我应该刷到过。哇，1000万粉丝，好。车更亮。好，谢谢。天都黑透了，咱这边会出现老虎或者野生动物吗？那没有，高速上没有，山区里有。哦，下了高速就会有，是不是？下了高速你还得往深山里面走才有，保护区那块会有。好，谢谢。我去屋里找是吧？啊，好嘞。咱俩就只能自拍了，咱俩。好，再见。好嘞，谢谢你的水。好，祝你玩开心。哎，好嘞。哎，前两天小哥还送我一杯咖啡。天冷了，添件衣服。伸手不见五指的高速。这儿呢，194哈。那个能吃饭吗？能。要不你就来一个自由小吃啊？可以，那。哦。哎呀，终于可以吃了，这么多我哪吃得了？翻面饼。先晾着，太烫了。这位少爷刘哥，我不在，牡丹江没有。那个第一啥的，长到这儿咱俩就买牛肉。人一汤。我从北京过来的。啊。可以啊。98斤。好嘞。来，谢谢您啊！哎。吃饱喝足，找个酒店休息，明天继续出发。